男人为了打爆天上的飞机，直接砍断了自己的左手，然后利用身体的再生机制，成功将握着手雷的拳头射了出去。但这个办法不建议普通人学习，因为男人有着不死之身，他想通过杀死组织的否定者来获得免死的资格，可这并不容易。他之前就被组织抓住过，那次出动了3名否定者，除了那个可以控制他人意识的蓝毛，还有一个名为不坏的研究者。男人现在用的武器就是他打造的，至于最克制的还是一个女人，她能制造一种看不见的屏障，当时就是这种屏障锁住了男人的头，男人才被抓住的。所以他虽然不死，但是并非不败，因此特别想杀死组织的否定者，这样就能合法的加入组织，摆脱被追杀的命运。但现在的追兵仍要面对，因为追兵已经调用了定位系统，直接用导弹击沉了男人的快艇，而男人肯定是没事，可同行的女孩就惨了，直接被快艇压在了海底。男人急忙冲了过去，再次切断了自己的手，利用再生的力量顶起了快艇，这才抱着女孩游出了海。而女孩刚刚醒来，男人就要求她举起双手向追兵投降。就在女孩疑惑之际，男人这才说出了真相，原来他发现了女孩的不幸阴影都是利用周围的事物实现的，而他刚刚救女孩的时候发现海底有个火山，于是他当即对着女孩做了人工呼吸，通过接触女孩引发了他的不幸阴影，果然火山也因此实现了喷发，直接将2人所在的快艇冲上高空。而男人更是借机站到了飞机之上，用自己的手臂充当刀鞘，施展了一招血肉拔刀斩，瞬间便砍死了驾驶员，并趁着飞机失控的时机成功获取了新的逮捕工具，向着目的地贝加尔湖继续进发。可就在即将到达的时候，追兵竟然通过太空站发送了自毁命令，吓得男人急忙跳出了驾驶舱，并利用自己的不死之身承担了女孩的身体重量，最后有惊无险的成功着陆。而目的地贝加尔湖就在眼前，男人见海滩人员较多，便猜测一向隐秘的否定者不会出手，于是让女孩先自行活动，他要去找曾经的战友过来帮忙。可女孩也是倒霉，遇到的第一个同性就是追杀的否定者，但女孩却根本毫无察觉，还傻乎乎的跟着否定者在那画画，直到女孩提到了男人，并流露出暧昧的神情，否定者这才露出了獠牙，因为他也喜欢男人，一直想将男人抓走囚禁起来，这样就能和男人永远在一起。于是他当即用屏障裹挟着海水升上了高空，可不等否定者出手，男人却赶了过来，直接就是一招拔刀斩。但由于屏障的缘故，否定者并未受到伤害，反而因嫉妒女孩，准备拿出自己的全部实力